社会焦点要来看到是高雄这名38岁的男子，疑似不甘心跟女朋友分手了，所以昨天上午呢是被提分手的隔一天，他竟然冲到女朋友家，疑似狂按门铃又捶门，是想要求复合，最后失控啊，还直接爬到车库上。远景攀在车库边缘，劝说站在铁皮上的男子乖乖配合。帅哥。男子不听劝，在铁皮上走来走去，双方僵持了大约20分钟。警消人员趁对方不注意时，扑上前制服，架梯子让男子爬下车库。原来男子为了挽回爱情，跑到前女友家，却情绪失控。46岁的蔡姓女子21号向38岁的陈姓男子提了分手，男子疑似不甘心，隔天早上到女友住处家狂按门铃敲门，想要求复合，甚至失控爬上车库，疑似想闯入屋内，或者是借此博取前女友关注。就是在门那边，他有出来，那个男生要进去，女生不让他进去，说你是要回去还是我叫警察这样子？关什么公靠安尼个啦？对啊，我们现在讲有什么就要做跟保安呢？嘿啊，进前都未安呢？啊平啊不是呗呢？根据了解，女子和儿子两人同住，邻居表示之前常常看到陈姓男子来找女友。我们都有看过啊，他来插出来都很正常，都很正常。对，见陈男情绪激动，以身为害。依法予以实施保护管束。蔡姓前女友决定申请保护令，警方依照规定通报家暴，将交由社政机关处理。记者苏伟婷、刘启文高雄报道。